几个小时便开始继续攀登。如果一切顺利的话，他们再有12个小时便能到达顶峰。此时身处第3营地的疯狂山峰队，在斯科特的带领下也开始了启程。但是凌晨4点多，来自德州的贝克出现异常情况，他的眼睛在几年前做过手术，现在眼前一片模糊，根本看不清任何东西。在罗伯的劝说下，贝克只好停下休息，等待返回的队友一起下山。就这样，他们继续行走在悬崖峭壁，但凡稍有不慎就会跌落万丈深渊，并且随着体力上的差距，大家也逐渐拉开了距离。有些人的身体开始发生强烈不适，以致呕吐，也有一部分人因为氧气不足，再加上体力上的严重透支，他们不得不选择放弃，而剩下的人也只是依靠仅存的力气勉强前行。最后在中午1点多，他们终于到达世界第1高峰